大家好，我是小树，欢迎来到全新的单元养生笔记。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有做笔记的习惯呢？把生活中学到的小知识记下来，忘记的时候随时可以翻阅，真的超方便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马上来进入今天的主题：杏仁。杏仁分为南杏仁、北杏仁、杏仁果。南杏仁大而扁，颜色比较浅，特色是香气淡，味道微甜，会用来制作甜品。北杏仁外形则小而厚，颜色偏黄，特色是香气比较浓，吃起来偏苦，供药用。性微温，有小毒。扁桃仁原产自中东、印度和北非地区，富含油脂的杏仁坚果，约拇指大小。今天主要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适合日常食疗、营养又健康的南杏仁。中医怎么看南杏仁？性味：甘、平，归经：肺、大肠经。主要功效：一、润肺止咳。南杏仁性质润，主要入肺经，适合用于肺燥咳嗽、干咳少痰、气管干痒的情况，尤其适合秋冬干燥时节保养肺部。二、润肠通便，含丰富植物油，能润肠通便，改善大便前硬，常见于中医食疗中，用于老人或产后便秘调理。三、润燥生津，可改善口干舌燥。四、滋润皮肤，由于肺主皮毛，传统观点认为润肺可养颜、滋润皮肤，所以民间有肺好皮肤才会好的说法。南杏仁含有天然维生素 E 和植物油，间接被认为对肌肤美白、光泽有帮助。什么人不适合吃南杏仁呢？肺热或肺火旺的人，如果容易长痘、皮肤油、脸上红肿发炎，建议少吃杏仁。消化功能不好的人，杏仁有润肠作用，若肠胃虚弱、容易腹泻，建议少量食用。小秘方：但小树听说将杏仁放在豆腐上蒸可以去杏仁的火，因为豆腐可以去火毒，所以做成杏仁豆腐就不太会有上火的问题。想吃杏仁又怕上火的您，可以试试哟。杏仁茶、杏仁豆腐是使用南杏仁还是北杏仁呢？一般是南北杏仁混合，大部分是南杏加少量北杏。另外，需注意北杏、南杏都不能生吃，一定要煮过。肺结核、严重咳嗽是使用南杏仁还是北杏仁呢？肺结核、严重咳嗽需使用北杏仁。北杏仁主治祛痰止咳、平喘、润肠、下气开脾。苦温宣肺、润肠通便，适宜于风邪、肠燥等实症之患，具祛痰止咳功效，可去黄痰，有治愈肺结核成功的案例。但北杏仁有小毒，务必由专业中医师配方调配，不建议自行购买服用。小提醒：在《本草纲目》与食物相宜与象记中提到，鱼忌杏仁，尤其是鲤鱼。原因多数认为是两者皆入肺经，有润、散交错之性。若体质偏虚或有呼吸道症状者，可能刺激气机，反致咳喘。虽然《本草纲目》中记录的是北杏仁，但两者多方面性同，也给体质敏感者做参考。营养杏仁的6大好处，营养美味兼具的健康选择。一、保护细胞膜与维持心血管健康。杏仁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， 有助于保护细胞膜，减少自由基造成的损害，是日常抗氧化的重要营养来源。此外，杏仁也富含单元不饱和脂肪酸，是相对健康的油脂摄取选择，有助于维持心血管健康。二、稳定情绪，精神好。
杏仁中的维生素 B 群及微量矿物质镁，对神经系统的稳定与新陈代谢的运作具有帮助。若经常感到压力大、精神不佳，适量补充杏仁有助于提升精神与舒缓紧张情绪。3. 帮助肠道蠕动，促进排便顺畅。杏仁的外皮富含膳食纤维，有助于维持肠道健康，改善排便顺畅度。其油脂成分也能促进脂溶性维生素，如维生素 A、D 的吸收，进一步支持体内营养合成与代谢功能。4. 补钙好帮手，强健骨骼。杏仁富含钙质，是日常饮食中补钙的理想来源之一。随着年龄增长，骨质流失速度加快，适时补充钙质非常重要。杏仁同时含有镁、磷等矿物质，有助于提升钙的吸收效率，对骨骼健康相当有益。5. 维持肌肤健康，养颜美容加分。杏仁中的维生素 E 具备抗氧化特性，有助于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好气色。再加上维生素 B1、B2 的加成效果，有助于促进皮肤代谢与修复，是日常保养由内而外的重要营养来源。6. 增加饱足感，健康零食首选。杏仁含有不饱和脂肪酸与非水溶性膳食纤维，能减缓肠胃排空速度，增加饱足感，适合在嘴馋时作为替代性零食，取代高糖或高油的点心。不过要注意分量，因为杏仁本身热量较高，摄取过多人可能造成负担。杏仁日常食疗食谱推荐，建议先将杏仁磨成粉，吸收效果会更好。1. 美容润肤，杏仁燕窝牛奶露。功效：滋阴养颜，润燥补气。食材：南杏仁10公克，即食燕窝1碗，鲜奶200毫升，蜂蜜适量。做法：加入鲜奶和燕窝为主，不过沸，加蜂蜜调味即可。适合肤色暗沉、熬夜后修复、日常美容养颜的人。2. 养肺补虚，杏仁川贝炖瘦肉。功效：润肺化痰，补气清热。食材：南杏仁10公克，川贝3公克，瘦肉100公克，红枣3枚。做法：所有材料加水放入炖中，隔水炖2小时。适合肺气不足、常咳、气短的人。3. 润肠排便，南杏木瓜银耳汤。功效：润肠通便，美白淡斑。食材：南杏仁10公克，木瓜100公克，干银耳1朵，冰糖适量。做法：银耳泡软丝小块，木瓜去皮切丁，全部食材一起煮约30分钟即可。适合便秘、皮肤干燥的人以及女性经期前后调理。今天就讲到这。如果喜欢小树今天的分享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你的支持是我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